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嘉酱博。这支影片主要来介绍一下我早上练的那只骑士呢，从87级到88级总共花了多少时间。那话不多说啦，因为我直播都有做记录。 Camera let's go， 直接到我的直播画面。好，那时候经验值是 70%， 然后是3月24号。那接着就开始，因为其实就是奥塔练嘛，不是八楼就九楼就十楼。然后晚上他接手的话，就是在遗忘；假日的话，可能就会选择在海贼岛，都是在这三个地方练啊，不是海贼岛就是奥塔，要不然就遗忘之岛。遗忘之岛可以的话，选择那种暴走区的地方，那你要撑得住。后续其实，在最后的10%，基本上都是吃精液在练。那平均一天练功的趴数大概是 1.5。然后前半段可能就是没有那么在意的去冲等，就慢慢练。就后面趴数越近的时候呢，我就想说啊，吃个经验，吃个龙水。所以总共花的时间从3月24号直到88级升级是5月25号。这个期间大概是花费了将近快两个月的时间，50几天。原则上你包月一天呢，这样练的话应该都有到1%啦。那如果说你是随意练的话，大概都是 0.5 到 0.9 这个区间。所以你去衡量一下你大概要花多久的时间从87冲到88。OK， 以上就是一个练功分享啦。如果有什么疑问的话，都可以在我影片下方做询问。谢谢各位，我是嘉酱博，我们下次影片见。各位拜拜，再见。